成語井底之蛙。井底之蛙是一個中國成語，意思是住在井底的青蛙。故事：有一隻青蛙住在一口廢棄的古井裏，生活愜意，覺得自己擁有整個世界。有一天，一隻來自東海的在井邊休息。青蛙炫耀地對說：你看看我的生活多快樂！出門可以在井邊跳躍，回來有井壁休息，水中能游泳，淤泥能潛水。我就是這口井的主人。青蛙邀請進來參觀，嘗試將左腳伸進井裏，但右腳還沒進去就卡住了。於是，向青蛙描述大海，千里之遙，無法形容大海的寬廣；千仞之高，無法形容大海的深度。住在東海，才是真正的快樂。青蛙聽完後，驚訝得說不出話，頓時意識到自己的渺小與無知，比喻那些見識淺薄、缺乏知識的人，只知道自己生活範圍內的狹小事物，卻無法看見世界更大的格局。例句：我們要睜開眼睛看世界，勇於多方學習，參加實踐，千萬不要成了井底之蛙。